嗨，大家好，这里是健康世捷报。前段节目有讲到，我们不只可以透过中医来治疗打鼾，一些常见的习惯去改掉，也可以帮助我们远离打鼾哦。就让我们继续看下去。第5个呢，就是改变睡眠方式，将头部抬起4英寸的方法，可以缓解呼吸，并鼓励下巴的和舌头的保持向前。还有枕头是用来设计防止打鼾，并确保颈部的肌肉不卷曲。那第6个呢，就是荨麻。如果你是在特定的时期，由于得到了季节性过敏打鼾，那么荨麻它的抗炎及抗组织胺的特性，对于治疗这样子打鼾是非常好的。那要怎么去运用呢？我们可以取1汤匙的荨麻叶，放入一些沸水中浸泡约5分钟，等冷却之后呢，在睡前喝茶。这在你过敏季节时喝2到3杯茶，可以帮助你避免打鼾哦。而第7种呢，就是豆蔻。豆蔻这种草药呢，作为减充血剂和祛痰剂是众所皆知的，所以它对于改善打鼾是非常的好，而且呢，对于改善鼻塞也非常的有效。如何使用呢？把半茶匙的小豆蔻粉倒入温水中，在睡前30分钟服用，每天都这样做，直到你的打鼾改善就可以咯。好的，那第8个呢，就是洋甘菊。那洋甘菊它是一种药草，由于它有抗炎的特性，所以它对于改善打鼾的症状也是非常好的。那它也可以作为肌肉和神经的松弛剂，帮助减缓喉咙紧张，改善睡眠品质。那要如何使用呢？我们可以把1汤匙的洋甘菊花或洋甘菊茶包放入一些沸水中浸泡约15分钟。等冷却之后呢，加入一点蜂蜜，让自己在睡前服用就可以咯。而这些技巧呢，都是取决于使用人的身体状况。如果很严重的话，还是要到医院看医生哦。好的，那以上就是我们今天的健康世捷报，那我们下次见咯，拜拜。如果你有想要询问我们任何关于健康的问题，欢迎扫描 QR code 或者是在影片下方告知我们哦。